小孩长期反复咳嗽、慢性支气管炎，家长不必焦虑。对于中医来说，其实很简单，几副中药就可以搞得定。是一直在吃药，吃那个支气管的药和那个鼻炎的药。他不是一次吃这么多，他是每个医生我们在我们这边的卫保医院也看过。他现在主要是脾胃上面有湿气，你怎么给他吃止咳化痰药去消肺里面的炎症是没有用的。为什么打针吃药会反反复复？慢性支气管炎在中医看来，其实肺里面有沉寒、有浮饮所导致的，邪气未排出来所形成的慢性咳嗽，就是因为打针吃药也是寒凉性质的，而体内本就属于寒邪，所以打针吃药它只是暂时性把寒邪压到里面，并没有把病根给断掉，所以邪气未排出来，小孩子会反反复复。其实对于慢性支气管炎，中医分为3个症型。第一个就是寒饮伏肺，属于寒咳，这种情况用温药把它逼出来就好了，把寒邪散出来。第二种就是脾胃虚弱，这种咳嗽小孩子会伴有脾胃虚弱的症状，比如说出汗出得多，风一吹就会咳嗽，这种情况把脾胃固护起来，把阳气升起来，小孩子自然而然就能痊愈。第三种就是寒热错杂，小朋友咳黄痰、咳黏痰，然后白天晚上都咳，舌尖比较红，舌质比较淡。对于这种情况，我建议找专业的中医师辨证论治，对症处方下药，可以采用吃中药、贴敷的方法，采用中医的办法是更绿色的疗法，这样子才能把病根给断掉，把小孩子体质给调理过来，他才不会反反复复咳嗽。